有朋友问我在美国纽约请律师的经验，那我今儿就好好跟大伙唠唠。首先请律师得分是打刑事官司还是民事官司。要是刑事案件呢，还得分是州的刑事案件还是联邦的刑事案件。一般来说州的刑事案件相对简单些，很多州的案子拖着拖着可能就给取消了，英文叫 drop 或者 dismiss， 要么呢就认个很轻的罪，或者跟守行为似的，去社区做义工，像打扫打扫公园啥的，只要在规定时间内，比如说半年或者1年，不犯事儿，这案子就彻底没了，也不会留啥记录。而且州里对证据要求挺严格的，法庭要求检方提供的证据那是条条框框不少。就拿录音证据来说吧，要求可多了去了，最少得满足7个条件，像录音机的录音是否是检方授权，7个条件一个不可少，都得达到要求，这录音才能当证据用。但联邦的案件和州里的差别可大了去了，联邦法庭在审理案件时要求跟州里完全不一样。就说录音证据，在州里录音得检方授权，或俩人录音的时候对方还得知道，不然就算违法。可在联邦呢，就算这录音没授权，在纽约算非法的，甚至经过剪辑篡改了，联邦照样能用。为啥呢？可能有些律师会坑自己的客户，也就是被告，他们会骗被告签个同意书，就算是中文对话，英文翻译跟实际意思不一样，只要被告签了同意，这东西就能当呈堂证供。律师还会哄被告，说这对非法录制再经剪辑会对咱们有利，其实根本不能用，这里面猫腻可多了。再说说请律师的事儿，总体来讲，在打联邦或者州的刑事案件时，一般不太建议请中国律师。为啥呢？你想法庭上法官基本都是美国人，很多还是犹太人，他们一看到中国律师多少会有点偏见，会变相打压。我亲眼见过中国律师在法庭上为被告辩解的时候，法官就会说，你回去看看这法律条文，这其实就是在暗示被告你请的律师不行。这种明显的偏向对案子肯定不利啊，所以请刑事律师最好还是请美国律师，别请中国律师。另外，很多人一开始打刑事官司就慌了，觉得请个好律师就能赢，其实这想法太天真了。在联邦案件里，联邦检控官权力可大了，能不能拿到好的认罪协议，主要看检控官对案子的态度，可不是律师厉害就行。而且刚开始的时候，要是你有钱，也先别着急请律师，你就说没钱请律师，法庭会给你指派一个免费律师给被告，你先看看这案子进展咋样。因为联邦的案子不是一下子就有结果的，得调查，得拖一段时间。州的案子就不一样了，你请不请律师都挺简单，不请也成，要是请的话费用也有限，因为州里的刑事案件律师费相对便宜，但联邦的案子就贵多了，哪怕是个小案子，律师也会把情况说得特别严重，又是刑期什么的。其实在美国联邦刑法里，很多罪的惩罚是0到20年或者0到15年，也不可能一下子就判那么高，最后还是会有认罪协议啥的，有商量的余地。所以刚开始真不用急着请律师。